台湾话艺术水个好，国情解说2句我含你做参考。解说，解文说理。好比讲国情自细汉就爱看戏，戏台顶的艺真好，学问嘛真饱，有真侪俗语话的应用，社会形形色色的情形真对谈。头一句咱来探讨俗语话讲锣袂弹，鼓成弹，锣当爱卡落，戏才会开始搬。谁知影拍鼓迄个，煞先安尼起徛，鼓先甲扔落，这就是表示讲大鼎袂滚，细鼎呛滚。董事长带秘书出去讲一条足要紧的生理，董事长还阁袂开喙，还阁伫咧看现场细面声款的。秘书安尼一支喙哒叫，就互讲锣袂弹，鼓成弹，实在真无定着。啊，这个情形你若接做，有当着会闹开，会互批评。批评安那？另外一句俗语讲：袂晓下弦，鼓加线；袂晓唱曲，鼓分烂。简单讲，外行加内行就对啊。迄一台戏要好看，分前场，分后场，后场就搁分文评，文评迄个下弦啊，迄个你看伊加线敢若真内行，结果弦啊下落尔，弦闹开。啊，前场唱曲迄个还袂唱曲，敢伫后台伫遐伫咧练发声，鼓分烂，敢若真够唱。结果一个顶台尔，哇，一块碗公内底砍2字白菜，显气显风笑。这个工课唔通食做，人家己死娘爱治啦。啊，讲到这个情形，讲到这个角色，古早戏文内底，三国时代有一个魏延，真有代表性。伊唔是讲安尼出外征战，杀死几个敌人伫咧出名。伊做一项工课真闹开，结果流传万世。所以唔知影俗语话咧讲的，讲魏延车刀7星钉。戏文内底讲诸葛孔明，真知影讲家己搁食无久啊，摆落7星钉，祭过天地，就爱7日7暝，袂当有人来交叉。伊要望讲家己会当搁活几年啊，才有法度将汉室的江山安打，互伊搁较安稳，对着主公有所交代。谁知影这个魏延切着啦！前早就讲敌人要来进攻尔，无顾兵士主动，冲入来场内要甲军师报告，结果车刀7星钉，大势已去。这台湾话俗语就是咧讲，平顶有这款人，平骹也有迄款人。